这水已经到了膝盖，到了大腿了，你看看。吓死！我现在手都是抖的。还有个女的在里边已经不见了，这个男的下去转了一圈，没有找到人。哎呦，抖死了！好嘞，走吧，好，走走，接着走。走吧。走。这找哪人呢？像不像拍恐怖片儿？我的天哪！有人！赶紧穿鞋！小姐，哎，快！爷，这里是陇海路隧道，出隧道那个口，里面还有人，有好几个人淹死在里面了。看前面是出口，这里是隧道出口。抖音。